有标！有劲！这个是有点刺激的喂，这是超巨物坑。什么叫超巨物坑啊？里面全都是巨物，反正只要是一抬竿中鱼的话，就是切线拔河或者是断竿的。但是感觉现在断竿的机会已经不大了，第一波已经过去了。来拉线吧，拉线吧。有标，有标，有个标，什么标？哎，有条老鱼，荷花一条，荷花一条。啊，怎么样？你好，我刚刚6号位中了那个一个标鱼是荷花，刚标就中了一个。哎，运气好啊！来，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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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今天是不是第一个标？小小的标，小标。对，大标还有什么标？这个是最小的标了。最小的标。那等一下我再钓一个大标啊。啊，大的。啊，这真的是超巨了，超巨。啊，大是大的这条鱼啊。这大是真大的这条。啊。哦，哇，这个厉害了！有标！有标！哇！飞天茅台！飞天茅台！哇！飞天茅台！不要把。茅台哇，这么多啊！都是给你们准备的。明天钓53度的，53度的在上面啊。这个钓网不要怕，这个钓完了还有，订了10箱，订了10箱是吧？但是有没有这么多啊？里面有没有这么多是吧？啊，太多了，数不清楚。那我明天还要继续来。